常常就是这样说，目平一时之意气呀，目及自我，欲断欲雄，痛顺一时为之快意，交由近恶啊，下疏损友，好利其差，就成万般的错误。也就是讲，咱唔通想讲一时的快乐，或者是咧，定定都是执着想我，或者是啊，执着断或想。咱敢无定定讲，一时人心万劫难在啊，所以唔通执想。但是呢，嘛唔通执断啊，感觉我无因果啊，安尼嘛是唔对啊。或者是呢，咱干那讲，我即当阵真风光，真得意，我真快乐，无想着讲，即回的风光啊，是用什么手段得来的？无想到讲，这回的风光啊，是别人安怎的付出，那伊就会定定呢去应酬啊。啊，应酬的中间难免呐，都会去交陪一挂无好的朋友。那这些朋友呢？慢慢把他带入了呢，那种人生的险道啊，罪恶的因缘啊，慢慢的就挖进去啊。所以啊，有损的朋友越来越多啊，这实在是真危险啊。所以经文里面啊，也这样讲啊，这段想烦恼啊，并啊恶法起见起烦恼啊，撇定邪思，阻盖起烦恼。这段文啊，也就是伫咧警惕咱，唔通执断或者是执想，这拢总是烦恼。都只讲过去啦，那这段呢都我无用讲，一世人过了后，哪个有来世呢？也唔知影咱有，常常伫咧讲六道或者是五道啊，那下这个生命啊，随着咱的业力去负感受。这呢，是咱佛教徒啊，时时都爱提醒哦。啊，真正要再来得人心，无简单呐、啊，是真困难呐、啊。但是伊该执想啊，有诶执断就讲无啦，无来世人啦、啊，无啦，无因果啦，这种破无因果，也那无呢，伊就是。即个上人吼，一世人安怎做啊，都是做到啊嘛。啊，那阵有因果来世再来讲啦。这安尼呢是执相唔对啦，唔对都要赶紧改啊，紧改呢都会当弥补吼，啊，买当头做较少咧。咱若知影唔着及时反省过去的错误呢，咱来赶紧忏悔。咱若是这段或者是想这种的烦恼啊，咱就是永远无出奇哦，吼。或者是朋友啊，吼，这种朋友呢，咱若定来一直去甲伊接近啦。自然因都甲咱引导对邪思邪法去接受邪法
去啦。有的人到底是信用什么的呢？自己也不知道啊。若是有朋友带一个，那就对人直直行去啦。那不管是做事啊，做人啊，或者是心灵的信用等等呢，都是啊，拢会偏颇吼。那无形中啊，也是无意中啊，就会去啊接近着恶的吼。啊，那接近着恶的，或者是邪邪神邪术啦，那安尼呢，都给你牵引去啦。啊，都接近了恶法，接近了邪邪术吼，那就见起烦恼吼，悔过戒过啦，啊，悔法戒法吼，就是容易呢，会偏差去。过去咱有讲过了五理数嘛。这就是五理数，即端即详，即近恶友，近邪术取邪解。这五种，一个五理数，咱过去拢有讲，就是啊，五种啊，急性的烦恼。这个咱讲过了五顿数，五顿数呢，就是咱的根甲茎去缘呐，啊，慢慢伫迄个所在呢，起着迄个贪爱的毒染。大咧慢慢慢慢培养起来，但是这个五理数呢，那就真强啊！亲爱的啊，一起接触到啦，迄、那个境界呢，有烦恼啊，心见边界，一切都是我大，那我要接断接上，只要伊那是接落去啦，都难得呢。安尼解解决，迄是真理真来，唔是慢慢啊来吼，也真正的急进呐，急进吼，就是真急呢，向前进去，这呢叫做五理数啊，就是心见、边见、下见、见起见、解进起见，亲像这种呢。这在修行的路程啦，实属咱也是这点啊会偏差啦。要搁倒转来呢，那就真难咯吼。所以咱伫咧选择朋友啊，选择法啦，那等等的，咱拢爱真用心，唔通一点啊偏差去啊。下面文再搁讲吼。乃至一切事执、坏计、烦恼，今日自省，悉皆忏悔。事执、烦恼，就是啊，有啊，无啊，非有啊，非无啊，这呢，拢唔对哦。咱定人讲，咱爱。苦集灭道，这是正确的啦。那么伊伫这四项呢，伊拢总挂无去吼。这呢，不管是啊，本来是苦，伊讲无啊，那有啥物苦？伊唔知影呢。人生啊，咱若好好细思啦，真详细。去甲伊思量，去想啦，真正是真苦啊！来到这个世间，多一个人是有快乐呢，哪怕呢
是伫咧享受中诶人，你问伊讲快乐无？啊，真忝啊！抓最紧未啊？去找快乐啊！伊嘛讲真忝啊！那伫咧享受诶人，物件多，问伊讲有够未？也未呢。我在什么时阵想讲倒一间委托行呢？啊，某某人讲要来带我呢，去看倒一件衫真水啊，或者是呢，珠宝行啊，哦，等等，也过也未到，生理呢，迄、那个连锁啊，直直做落去，直直做落去，一间开过来一间。店连锁店连锁公司，敢那伫一个国家的内底，阁无够哦。哦，转机哇，有够啊未？也未够啊！你先哪等下在做啊？真奈无爱小花收一个，就会讲，师傅，我即马欲罢不能啊！啊，我安尼嘛是伫咧做好事啊。你看，哎呀，员工遐尼多啊！有时阵我都会问讲，啊，这拢你家己，侬唔免去借钱是？无哦，做事业若无借钱，无风光啦！真诶，事业做愈大，钱借愈多吼，安尼呢，这是真正有法度呢，安尼拍开呢。咱若会当拍开银行的门哦，咱才有法度走入世界呢，去开这个世界企业的门呢。哇，拍开银行的门，意思就是讲爱去借钱啊，钱借愈多啊，每一个国家呢，银行都是靠这个企业家呢，安尼，迄个利息啊。银行利息愈收愈多啊，那企业家呢，愈大的负债愈大啊。万一哪有倒位出了差错啦，都好亲像呢，骨牌共款啦，一粒哪倒落去呢，连续滴滴倒去啦，这呢拢无公正的呀，亲像这种。事业大是毋是真快乐呢？其实呢，大头真重啊，责任真大。万一若有安怎，迄当阵来叫苦啊，都有较慢咯。所以世间呐，你讲伊真风光的是，其实呢，迄个内底伫咧作业啊，伫咧。竞争啊，安尼明明伫咧甲人竞争，伊唔知影，伊拢讲是事业呐愈大，帮助的人就愈多，就业的人愈多，唔知影讲吼，这到底呢是对也唔对啊？世间有真多呢，感觉迄个错觉啦，无法度通去分析的。到头来的时阵呢，苦不堪言啊！不管是名利地位等等啊，但人啊，苦想也未现前的以前啊，就是执着哦。那伫这个执着啊，是苦，伊该结浓啊；是无常，伊该结常啊。那是上的呢，伊该断掉去啊！等等呢，这种拢总是偏啦哦。所以咱应该呢，爱怎样学佛啦？咱要安怎样呢？去用心静思维，什么才是真相？咱有一个真相啊，迄个空中妙有啊。虽然咱定来一直拢讲空，亲像呢空花醉月，
但是呢，咱人啊，拢是未晓去思考这个代志，所以呢，在迄个无常的内底，到底是不是拢总无常呢？内底有一项常，是常的一个极端。什么是常？那就是啊，妙义啊，咱人人佛性相助啊，人人都有这份的佛性啊。那么，这个佛性相助，咱拢无去给它觉察到啊，那是常，咱给它截断而无常。是无常的呢，咱去给它接常。现在有啊，啊就是有啊。财产搁较安怎增，安怎增，要较多，搁较多。我若享受袂到，嘛会当互子孙，亲像安尼，以为拢总永远，拢总是，拢总有，这都不对吼、哦。所以啊，有无非有。非无，这拢总是伊的执着。各位，学佛，咱都爱甲这个道理，真正是用心去解透彻了解啦。唔通讲吼，随着这种的无常啊，安尼呢，咱去作业吧。吼、哦，下面过一段文，安尼讲吼，又复无数以来至于今日啊。修修见着起见人烦恼，不念六情啊，扯淡烦恼啊！各位，咱爱知影，咱今仔日哦，敢若修着一项啊，咱的生活的物件，大项都该修修修吼。您敢知影？亲像咱委员定定去甲人清，内底粪扫一清出来呢，哦，几呐台车，伊啥物物件都是该捡倒来来该囤积，这种呢嘛是唔甘下掉去哦，连粪扫都唔甘下，何况讲哦，有个人就是修宅龙。有钱啊，都是收着。那叫伊写一点嘛，去帮助别人啊。他呢，就是舍不得，写这唔甘，写少无面子啊。所以呢，常常听到咱主持人讲。师父，若要甲有钱人看无足难的呢？我讲吼。正常啦，因为呢，写多伊唔甘啦，写少无面子啦，所以你要去甲有钱人看无，当然都是困难。这呢，就是修修修见着吼，伊都是有一个见着伫咧嘛，这种的见贪，伊都真执着啊。这些财物拢是我的，这种的见人烦恼，这就是叫做见人烦恼，不念六情啊。所以呢，伊家己一直很奢华吼，唔肯去帮助别人，只是呢，干那为着家己享受啊，或者是呢。做一个连家己嘛唔敢去用，会晓做修斋咯，这种见人的烦恼，顶顶都有哦。所以咱爱知影，这个六情啊，就是咱的六根啊，甲外面的底片啊，所以呢，会使咱的心啊，就起着。贪嗔痴，顶顶的烦恼啊，真正呢，拢唔知影讲哦，这拢会来，好亲像咱所累积的功德财啦，都、就是拢去和这个六情呢，把咱搬运掉去。
所以干那想要享受，甲拥为己有啊！咱所看到的一切，所感受到的一切，咱当中呢要建立贪着是家己吼，这呢拢是真可怜呐、啊！人生啊，真正是爱好好呢，顾守自己的行为。和你讲哦，官做偌大啦，企业做偌好啦，其实呢，你那是健贪啦，迄种修修建筑啦，起着迄种建立的烦恼啊，这种的人，一类的呢是真多钱，但是内底呢，安尼囥甲真破。伊就是修宅咯，吼，修条咧，家己都省吃俭用啊，哪会敢讲吼，国去救济别人呢？到底伊过了后啦，又是安怎呢？罪名叫做修修建立啊，去建贪领袖这种的人，这受苦一世人啊。搁在无福呢，来世啦，他无福，这一人生那就是真苦不堪咯吼。所以咱啊，逐天呢要好好修好咱这颗心嘛，唔通呢精神偏差一点啊，也偏差，信心有错啦，那信用的错误啊。或者是呢，生活上的错误啊，这个五理数呢，拿来苦诉人呐、啊，哦，那实在是呢，真紧哦，这个五理数啊，就是断都断啦，你安怎样呢？要解救呢，都无办法啦哦，所以这些精神心灵的癌症啊，各位，真多代志哦。咱拢爱好好思考，唔通凭一时的意气，咱真正爱用心嘛。